这里有一只暴龙哎。对，都有声。哦，它会不会咬人啊？它好像不会动。哦。这是什么玩具啊？如果它放好。啊。这是旋风陀螺哎，爆裂时代。那你？这个啊，旋风陀螺爆裂时代。我的战斗陀螺，我喜欢买。哎，啊，你如果没有要买，不可以摸哦。哦，你这样看就好。这个，这个车怎么倒过来的？怎么它轮胎在上面啊？我把它放。要给它放好啊。嗯。啊，那里有火车哎。这里也有火车。那这个呢？这个是扭蛋组啊。扭蛋组。扭蛋组在扭什么的？我想要扭蛋组。看一下这个是什么？这有两个扭蛋，是战车的，还是我看一下？你等我，我看这是什么的，我也不知道耶。哇，那个还有吹泡泡机。那个是谁？对啊，还有一只大暴龙。那个是什么？不知道。不知道。煮饭。还有煮饭，我们家里有一个煮那个火锅，对不对？还可以比赛夹夹夹。好了，我们喝过多多了，准备回家了哦。我帮你看。哦，声控鸟会啾啾啾这样子。叫战斗陀螺。哦。战斗陀螺吗？那个不是啊。好了，好了，我们也没有要买，所以不要摸了哈，回家了。